7、8、9、10、11。兄弟们，今天来燕山水库了啊！在湖北就听说燕山水库的这个草鱼上岸咬人了啊！咱们今天也来试一试。看看，刚到啊，就看见人家种鱼了。我们要趟水去那个位置，经过这一片滩，趟水去那个位置。小时候的梦想不是做科学家吗？后来为什么？杆子依然是卧顶的 GT Pro 9米，线组6+4。先打点底窝啊，老坛的田鼠杂粮，加的老玉米，还有之前没用完的麸皮，精准打窝。哎呀，看人家旁边啊，连根儿，兄弟们，隔壁钓友的鱼护都装不下了，咱们替他分担一条啊！哦呦，有点大呀，真漂亮，谢谢啊！有压住户。好，下户。我那个乖乖呀！兄弟们看一看啊，隔壁钓友3个户装不下，是吧？咦，这有多大？这得有1个斤吗？另一个钓友的鱼货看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一嘿。来吧，让我也来一条吧。走你！来吧！我操呀！乖乖！嘿！我去！真有劲！我去！一嘿！从此就是我自己的节日啦。此生我也可以活得畏畏缩缩，希望我什么就勇敢追。我去！一嘿！快！我去！你还挂我上嘞！我跟你说，还挂一个挂我上嘞，挂了了，耶！没关系，我哭1个月就好了，兄弟们。哎呀，先毛一条。哦，
咦，肉都刮烂。漂亮。哎呀，天黑了，没口了，不钓了。看多少人，还有那边。天黑了啊，兄弟们！今天来到以后，就给了一口，钓了一条，最后还跑了。哎，然后又挪了位置。今天晚上就不钓了，明天早上吧，明天早上开始钓。